日常生活食衣住行娱乐所需要的种种材料都跟化学有关，因此化学研究进步也代表人类生活进步。不过，在以男性为多数的科学研究领域中，台湾有一位女化学家，打破性别刻板印象，用实力证明，只要肯努力，无论男女都能成为成功的科学家。化学家王瑜博士在台湾创下多个首例，3度获得国科会杰出奖，也是国科会第1位女性自然处处长，台大首位女性理学院院长，中研院第1位女性数理科学组副院长。王瑜很谦虚，把这样成就归因于时运与际遇。你说女科学家，那我跟男生没有什么差别。我是觉得就是这个一个是 timing， 一个是 opportunity。尤其是家长或者社会，你要去念理工，人家会觉得你是怪物。可是我的时候，我觉得还好。第一个，我父母亲完全没有阻挡，同僚也没有觉得是什么怪物。那有兴趣啊，然后就按部就班这样子出去留学回来。当然工作还是要努力啊，不然工作不努力也是不行的。1943年出生的王瑜，当时的台湾社会对女性还是有很多不平等待遇以及家庭束缚。王瑜一整天几乎都待在实验室，这样的生活乐在其中。没有家累是他能够在学术上投入这么多心力的原因。在我们那个时代是这个女主内男主外，那就在科学上就很难要花时间，他就没有那么多时间可以让他花。那这是传统的女性，那刚好他就不算传统的女性嘛。所以他就做很好的科学家嘛。王瑜博士擅长领域是结晶学和无机化学，他破除万难，用 X 光单晶绕射找出电子分布密度和化学键，研究备受国际肯定。因为他的博士后的指导教授就叫做Philip Carpen， 是所谓刚才讲的去看这个间接电子密度的其中一位的开创者啦。那当然，王瑜是从师从那里来的，是把那个方法引到台湾啦。虽然原子分子非常微小，不易观察当中的构成与变化。但自从1895年伦琴发现 X 光后，布拉格父子利用 X 光揭开分子结构的神秘面纱，因此造就结晶学成为看得见的化学，获得1915年诺贝尔物理奖的肯定。有了 X 光以后，才有结晶学。那 X 光是波长非常非常短，人眼看不到的，它可以用 X 光的话可以看得到，就是看到原子跟分子。那分子在形成，或者是原子形成一个很整齐的排列，就看到晶莹剔透的东西，因为它里面的原子分子排列非常整齐，有棱有角的，所以就看起来很漂亮，就是结晶。你看到一个钻石，其实它里面就是什么？我每次去演讲，大家就会笑。我说其实它就是碳啊，跟那个烧那个煤炭的里面碳是一模一样的。原子来讲就是碳，排列方式不一样而已。那我们有一次在国际结晶学会，他就发了一个100 micron 的球，是什么？是红宝 ruby。那个因为非常圆，所以你从各个方向看都一样。它那个当做标准。
我说哦，这个大小刚好，他们就在笑，老师这个太小了。我说怎么会越小越好？就他们说老师哪有越小越好，当然要越大越好。我说我们做实验要越小越好。王瑜博士还担任过台湾结晶学会会长、亚洲结晶学会会长，让台湾在亚洲结晶学会占了重要地位，被后进称为台湾结晶学之母。国际上有一个国际结晶学的总会，有3个区域的结晶学会，北美是一块，欧洲是一块，那亚洲也有。澳洲跟日本的，原来他们国内的比较发展好的，跟我们可以搭上，然后变成亚洲结晶学会啊。结晶学的发展，它是扮演很重要的角色。王博士的研究贡献以精准 X 光绕射和高层次的电子结构计算，让我们看到组合物质最小单位原子化学键的真面目。原子就像个积木，你有各种积木，积木是单独一块积木是不成形的，你要很多个积木才能组成你的房子、车子。哪一个原子跟哪一个原子斗起来，这个在化学家的眼光就叫做化学键。那化学键呢，可能可以有物理的理论，可以画一画，或者化学键。王老师的研究就希望能够从很精准的这个 X 光绕射的数据去看化学键，去看更精准的这个电子密度图。那这个也是王瑜老师的研究的专长，就是最早他做的叫做电荷密度研究。电荷密度研究基本上就是你能够看到原子跟原子之间作用的这些作用的电子云存在的状态。那从化学观点来讲，简单一句话就是他看到化学键。化学键不是一个概念，而是实际存在的，可以用实验的方法把它看到的。不过要测量出化学键是超级任务。80年代的台湾没设备没技术，刚学成归国的王瑜东奔西走，排除万难，和彭旭明博士在台大成立了全台第一座 X 光单晶绕射柜仪实验室。那时候是国科会现在的科技部成立这个国科会下头有一个企划组，那我们要说服让他们相信我们有能力来建立这个实验室。当然我们有的这个仪器不足，要解决我们的问题，解决台湾化学家很多结构的问题。所有结构的问题，只要它有单晶，我们就可以帮它这个得到它的原子的排列，知道它的结构。为了测出化学键，王瑜博士可以说是不眠不休，而且跑遍全世界，就是希望透过实验看见原子的变化。这张在日本完成的实验结果，最让王博士印象深刻。我觉得做实验有一点，也许我就是真的有兴趣。然后我记得那一次，真的是我大概做实验最兴奋的一次。那也去之前，那我知道要做同步辐射，大概你事先的准备要做得很好。就第一次实验，然后一照光，因为那时候我们在台湾的时候已经看了几百次的这种照相，一般人大概也看不出来。那我一看一照光，我说哦变了，就非常非常的兴奋。王瑜博士的研究成果成就非常多的学术论文以及专利取得。因为研究成果要发表在重要学术期刊，论文审查人会要求提供晶体结构。另外，在产业研发方面，保护制裁权要申请专利，新材料或是新药物也要附上晶体结构资料。
王于博士在台大任教30几年，X 光单晶绕射位移实验室处理超过10万颗的晶体，发表非常多重要的学术论文，同时直接或间接让很多研发工作顺利获得专利。我帮老师对，谢谢。你看我们这些学员都在小礼堂。谢，不好意思，你今天很忙吧？不会下午。发现问题、找寻答案是王于博士最大乐趣。科学研究能够成功，跟王博士个性以及求学路有关。这里是我念中学、初中、高中的地方，所以待的也很久。初高中加起来是6年，那我待在这边5年，懵懵懂懂12岁一直到18岁的时间都在这里。其实一进校门就觉得，哎呀，这校门怎么变得这么大？以前我们很小，以前都是骑脚踏车，一进门就是车棚，那现在那些都不见了。进来以后，教室我印象里的教室也远比现在的教室小，而且矮，那活动空间也没这么多。那可以看到的一些痕迹已经很少很少。毕业生，学姐是我们杰出校友，真的，中研院院士，中研院院士。那我可以跟你们拍一张照。可以的，来。你说，先拍照，先拍照，拍好就这样来。回到新竹女中这天，刚好是学校毕业典礼。王博士和插了一甲子的学妹面对面接触，让大家看到科学家青春细细的另一面。很棒！这个临时起意就可以唱得这么好。谢谢学姐，就是回眸学姐昨天听的，谢谢哈。我们已经在老校友的互相都在传了。那他一来最可爱就是他说，哦，我昨天听到了我们那个是不是毕业学妹们他们自己做的那个回眸毕业歌？那他今天就正好遇到那些学妹。那像那个 YouTube 也是学生自己自动自发做，那个我比较起来，我们那时候可能也没机会，也没有那个能耐，大概也没有可能我们被看到的这个外面的世界也很单纯，很少同学家有照相机，那照出来的照片就这样小小的，现在都要用放大镜才能看这是谁。60年前我也是在这里走过这一段，所以呢，我觉得他们很庆幸也有这个环境，他们人生阶段里面还蛮重要的一段，好好把握。对啊，因为我记得好像大概是1半的距离吧，然后中间有些池子啊。对。历届学妹伴游校园，王于博士少年15、20时的青春回忆都重回了脑中，还让他想起当年第一次站上台英文演讲忘词的经验。这个有一次高中吧，那时候英语演讲比赛就在这里，像人坐的这样。那时候我们英文课老师说你去，然后我本来就很怕在很多人面前讲话，然后我想结果上去讲前面讲的，然后突然一下子忘记自己讲什么，讲到哪里，到底背到哪里？因为那时候用背的啊，背到哪里都不记得。好，我觉得王博士他能够当选我们竹女的杰出校友，就是他有非常杰出的事迹，尤其在科学方面的研究或者是讲学等等哈，他都是我们竹女同学们最好的示范。那我们期盼说，由王博士这样的优秀的学姐，能够带给我们竹女这个喜欢理工的学生们
对于科学的不论是求知、探究，或者是专题研究，甚至是他在未来大学的生涯的启发的部分，能够给他做一个最好的榜样。可以回来跟我们小学妹，现在退休就只不过现在小学是代沟太长。以前我们看个50、60就觉得好老，现在自己都是超过那很多了。跟我们交谈，也觉得他就是一个非常容易亲近的人。他也现在很 easy 的跟我们说，他也退休了，以后有什么需要他的地方，他也可以愿意回来跟学妹们说话哈。我觉得学姐哦，她是一个很单纯而且很真诚的人，对。那还有就是她没有娇气，给我的感觉就是说，她觉得她就跟我们平常身边的朋友一样。尽管顶着当年升学压力，王于博士在新竹女中度过了快乐的学生生涯，为他的科学路奠下了好基础。那时候我觉得我们的童年是还蛮快乐，虽然有升学的压力，可是没有觉得，而且我们花很长的时间在学校，以及其他也没地方可以玩啊，所以放假、上学都在这里。我想每个人都会跟同学，你可以讲的话，还有可以玩的事情，就跟兄弟姐妹就不一样。王于的科学路另一个影响更深的是家庭。1943年出生的王于，父亲王汉生是国民政府来台之后的第1届立委，妈妈是家庭主妇，家中5个小孩全都是女生。父母教育开通，不会重男轻女，坚持家中5朵花都要受教育。反正1个礼拜1次啊。那他们开上多久？我爸爸是很开通的，然后他觉得女孩子都要受教育，所以他就希望每个人都读书，这样他就很开心。我们这个年代稍微好，比我们早5年的女孩子念书的就很少，大概念到高中已经算是不错。因为我听过我一个同事，他说他们那时候考大学要偷偷去考，怕邻居知道。女孩子念书念那么高干嘛？排行老2的王于从小擅长解构，常把家里机械像是收音机之类的东西拆开来研究，是家中资优生。就这样啊。不过当年考新竹女中，竟然名落孙山，但这没有打倒王于，隔年再重考上竹女。这个都是女生有好处。他小时候啊，他是我们家读书最好的。我们是念新竹女中，很难考啊，那么多小学去考，所以那个时候学校都说哦，这是挂保证的，他一定会上，结果没考上。不是看错一个题目还是什么，后面就答，通通都答。有这位是有，我怎么不记得？我记得题目在黑板上，黑板上写答案这样，结果他就看落了一题。是这样吗？是。反正没考上，所以他就去读竹南了，然后第2年就考回来。其实小学开始我就比较喜欢推理，这是一个不太喜欢记忆的东西。那中学的时候就对，基本上中学我对物理、化学、数学就是理方面的比较有兴趣。我考台大的时候，那时候按分数排呀，所以就把药学系排在前面。那我去读了1年药学以后，我就发觉后面的课什么要解剖，要背神经，要什么东西，我说哎呦，就怕到了。王于爱数理，不过大学却考上药学系。之所以会转到化学系，除了害怕解剖，父母的一席话从此翻转王于的科学路。对啊，他那时候有问我爸爸，我爸爸也就说，看他自己的选择。
有了，爸爸有给我分析啦，就说念化学的话，你大概就是要继续学习、继续努力、继续研究。念药学的话，大概大学毕业就可以去找事做，那你自己选择。后来我选择了化学，所以也确实念书，念了很多年。转到台大化学系，王瑜确定从此人生就跟化学分不开了。我们那时候的课算很重，大一大概都是普通化学、普通物理、数学什么，那没有学专门的课。那我们大二是实验很重，我们有2天半的实验，好像2整天的实验。所以那个时候，比如实验，我们一整天可能就要做个8小时啊，所以也很忙啊。那大3是课比较重，好像就是物理化学、分析化学、无机化学，统统都一起。大4比较空，可是大4那时候我们那时候留学很，所以大家都在讨论留学的事情啊，什么。懂得比较多，或者是记得的时候，他就出国啦。每次他回来一下，后来我有跟他在加拿大的时候住了一段时间，他就很照顾我啊，这样子，就是姐妹嘛。让王瑜发光发热的力量，除了家庭支持之外，另一个重要的来源就是他对学生爱的回馈。王瑜也是70年代帮助台湾起飞的海归派学者之一。1979年回台就回到母校台大化学系任教。第1年上课是非常的紧张，因为你上1个小时的课，你大概准备至少5个小时的材料。教书对我来讲，因为我在国外我没有教书，演讲有了，可是演讲大部分是讲你自己的东西嘛，那你从头到尾你自己做的讲起来就很轻松，就是说至少那你准备教材就等于要看所有的教科书，然后你要整理以后让学生能听得懂。然后你看到的回馈，也许就是看他们，我出题目，你考不考得出来，才知道他们到底有没有了解。这个是在课堂上教。王博士和他学生感情特别好，这也让师生之间起了教学相长和相濡以沫的化学变化。譬如说实验室，我们跟譬如说比较待了几年的研究生，我觉得那种教哈，那种回馈，我觉得有一点，譬如说一个学生先进来，你跟他谈，当然你要跟他讲说，你一定要有兴趣啊，要怎么样，他一副这样。可是过了3、4年以后，你看到，你可以开始跟他讨论，那个我才真正体会到教学相长。你可以看到一个学生进来是什么样子，那过了2、3年是什么样子，再过了3、5年以后，就说你可以看到他的成长。他就很照顾学生，他真的是在教导我们、引导我们去做研究，对，那给我们很大的空间，自己去思考、去主导我们自己的题目。我就说那个良师益友啊，就是你有问题问老师的时候，他都会就他的所知范围内尽可能给你建议。我们这个不速之客，然后也临时说要去。王瑜博士实验室学生不少人都在新竹同步辐射中心服务。来到同福中心的这一天，刚好是09A2实验站第一次引进 X 绕射。已经退休的王博士马上起化学变化，变回王老师，一起和子弟们教学相长。所以那个光谱方面，我倒想以前我们到这边做实验的时候，那时候好几次，刚好那时候都病就当掉了。我那时候
我们都戏称叫渔翁以废。老师在旁边一定会比较有压力，是一定的啦。位在新竹科学园区的国家同步辐射中心，2016年9月19日正式启用，是台湾也是亚洲第一座、全世界第3座第3代同步辐射设施，建立台湾同步加速器光源科学研究崭新的里程碑。同步辐射基本上呢，它成立的目的是在更早之前，差不多1980年的时候呢。那时候那个年代，台湾还算蛮有钱，所以经济刚起飞。那经济刚起飞的年代呢，事实上大家都在谈说台湾可以做什么。其实那个还夹杂了一个所谓的物理中心的改组。那台湾整个所有物理学界，他们就想说我们要做一件大事情。这个大事情呢，要能够让台湾的科技、台湾物理发展是100年大计。这个东西做出来了以后呢，可以让台湾的物理发展有100年以上，大家都可以使用。所以他们的决定的方针呢，也包括那个时候，在那个时代1980年呢，全世界的同步辐射呢是所谓第2代同步辐射才刚刚开始。那但是在他们会议里面呢，他们就说，那我们要直接盖第3代同步辐射。所以盖出来同步辐射呢，就是所谓的亚洲第一个第3代同步辐射。那全世界以第3代同步辐射来看的话，也是属于第3个同步辐射。同辐中心就像照妖镜，提供一般实验室无法达到的高亮度光源，吸引全世界科技学术界前来使用。那什么是同步辐射呢？同步辐射呢，简单讲，它就是同步加速器产生的光，那个辐射就是光。所以我们如果再用更简单的话来讲，就是同步辐射就是个大灯泡。这个灯泡有多大呢？有100多公尺大，500多公尺大。我们有2个同步辐射在台湾，一个小的那个周长是125公尺，大的那个周长是518.4公尺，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地方，这个就是台湾光子源。那这个光产生有多好呢？这光基本上可以比太阳光还要强1亿倍以上。那这么强的光可以干什么？这么强的光呢，就可以让所有的看不见的东西会让你看见。本来呢，在实验室的光源所做到的，你就看不清楚的，到这边就像一个照妖镜一样，原来的东西就原形毕露，是什么就是什么，是黑是白，是什么东西都可以看得清清楚楚。同步加速器光源是近世纪科学研究最具影响力的光源之一，利用电子高速绕行轨道的方式产生高亮度的光速，加以应用，可以寻找新颖材料，创造绿能生活，探索生命奥妙，以及解开星际之谜等等，带领人类探索微观世界。王博士在这方面有杰出研究。所以呢，同步辐射可以帮忙解决很多以前在实验室没办法解决的问题。如果从显微镜的观点来看的话，它甚至都可以看到1个电子或者是0.1个电子这种东西。同辐中心成立与运作，王于占有重要地位。我们现在号称2020，因为原子会动嘛，动就看不清楚，希望很低温的条件下，那原子就比较不动，不动的时候，你这个电子密度就可以看得比较清楚。所以他就要自己设计，把原来有的这个绕射仪，怎么样在更低温的条件下，然后怎么样增加 X 光的强度，怎么样得到更强的信号。所以这个为什么就是看它跟同步辐射后来的发展很有关系，它需要有更强的 X 光。因为当初在我学校快毕业的时候呢，刚好这同步辐射要招人，那我们觉得这是同步辐射在那时候是一个非常新的一个科技，所以那时候自己对什么都不懂，就跑来这边应征，然后就被录取。那也因为这个学员训练的关系呢，所以我在1988年就进到这个王老师的实验室来学习。培训不可能全部都送到国外去。那至少我们在
Day One 就是在想做这个的时候，同时我们就有所谓的 Users Group。那我们就在想说，反正一些基础的，就是他们当然也都是物理啊、化学啊什么相关的科系毕业。问教授，第一个就是说你愿意先训练他这个基础，然后第二个条件就是说你要想办法把他送到有这个设备的国外的地方再去训练1到2年。那时候我就觉得这个大家共襄盛举，所以那个时候我就答应了。徐火顺博士是第一个。有一天我坐在办公室，他就敲门说：“王老师，我来这里报道。”我就听啊，报道什么？然后他就说这个同步负责啊，那我说事先有人打过招呼啊，我说好啊，那你就在这里开始。所以我就在王宇老师的实验室学习 X 光绕射学习了1年。之后也是因为王老师的介绍，然后把我介绍到美国的一个国家实验室，同时也是那个水牛城大学、纽约州立大学水牛城分部，去跟那个Dr. Philip Coppens 学同步辐射。帮同福训练人才，实验室的学生就是最好的人才库。像你这个 case 一堆，不过当我们知道答案之后。你现在你的这个背光正负20啊，所以他可能有20，他也算。进这个实验室第一个遇到的瓶颈是哇，好 free 啊，什么都自己来。说从硕1、硕2开始，就是陆续有什么重要会议啊，或是实验，就一开始是学长带着去，后来就自己去。所以这个是训练上面，我就觉得是其他实验室或其他老师上面比较少做到，因为王老师很愿意栽培学生。因为老师自己本身的思考逻辑很清楚，然后他的记忆力非常好，对，然后常常就会很担心说，怎么问了这个你也回答不出来，问了那个你也回答不出来。例如说以前的 meeting， 他问我们说，你这个数字合不合理，代表意义是什么？然后例如说你的那个标准差，那 standard deviation 误差值合不合理，等等的，他会一个数字一个数字的去探讨这个数字到底准不准确，合不合理。那这件事情其实对于这种数字的要求，跟你在做事的严谨度上，就是整个实验流程有没有不合理的地方，这个确实是影响蛮多的。他是我们学习的偶像，那他同时也让我们看到说，一个学者的风范，身为他的学生，就会让我们战战兢兢的，也不敢松懈。他的个性比较一丝不苟，就是他一旦觉得这件事这么做，他不会轻易改变他的。就是一旦学生他觉得跨白道了，他才会让你走，就是他才会让你毕业。虽然是关门弟子啦，可是我想受到训练或者是要求是一致的。事实上，王老师这30年来的转变是很大的，跟以前学长姐描述比较早期的学长姐描述是很不一样的。在那个时候，他给人家的感觉是比较严肃的。但是我觉得我们后期学生遇到的老师是非常和蔼可亲的。所以随着年纪增长，学生看多了，有些学生很优秀，有些学生就像我这样子普普通通的，他的容忍度就越来越大了。他现在非常的慈祥，非常和蔼可亲。对，也有人戏称他王姥姥的样子。王老师也很喜欢郊游，每次郊游一定会伴随着说去找一个好吃的餐厅。很多老师跟学生的活动就是吃饭，那我说吃饭就是要带一些户外的活动比较有意思。所以呢，常常被我们隔壁班的实验室的教授常常讲说：“哦，王老师实验室又要出去玩了。”那事实上，我们每一年都会去王老师家拜年。他生日的时候，他生日很好记，就是端午节，所以我们帮他庆生，还有教师节。所以呢，事实上我们现在每一年的聚会可能有3、4次。那几乎王老师实验室毕业的学生都会到齐。这天师生聚会就是教师节，学生惜家带眷，与王博士话当年。诞生的王博士桃李满天下，化学系学生各自在不同学术领域或研究机构发光发热。不管如何忙碌，只要和王老师聚会，大家绝对共襄盛举。其他的不用讲啊，那个什么教书啊什么的，学生在实验室的学生，其实真的就像
就像我家里的人一样，我没有什么家的负担，是这个，所以学生就是你的要发现，对啊，得到多一点照顾也是应该的。对，欣然接受。所谓的照顾的话，那也就包括刮龟毛什么的。老师给我们的影响很大，我想在座的同学们，应该大家都叫同学，都很清楚。我们在实验室里面，如果真的要吐槽老师，就是老师实在太龟毛。所以我的学生自己也告诉我，毕业以后才敢讲，就是说，跟我的那些同学们是说，你们要小心哦。老师很龟嘛，有一件东西没弄好，你要小心，他会改好几次。大家都知道。他是讲你还是讲老师？讲我。后来我的学生也跟我讲，真的很龟毛，因为我一直叫他们改东西，改到后来学生受不了，他就 V1、V2、V3，后来改到了 V24版，然后终于改到24。我说啊，天哪，我原来这是从哪里学来的呢？我今天终于知道，原来我是对王老师的那个。我很爱问问题，因为上课的时候有进度的嘛，所以老师就这样教过去。可是就听不懂的时候就去问他，这个老师真的很有耐心。老师非常的有爱心，常常都会给我一些特殊的那个提醒和教诲。所以我后来毕业后去美国念完书，那工作上都常常用到，都培养。因为我以前很没有耐心，那看到老师的那个耐心和爱心，所以我都把它学来。那时候我们用 experience 的时候，一定要看到。所以呢，我知道他在讲。所以所有输入都是用打字机的，那印出来都是报表，然后印出来一大叠报表，每结完一个结构就是一叠报表，然后在实验室上面每次都报那个报表去找老师，然后给老师看，圈起来这边不对，这个数字太大，这个太小，这个不对，这是不是对的？然后再回去问见证理员，我讲。然后那时候如果要定一个精题的，我可以去用precision camera。然后是用泰利的底片，然后郑姐说，老师说不可以用超过10张。那印象最深当然去 Hercules 参加那个会了哈，那个训练课。那我觉得那蛮好的，就是老师之前有讲说，那你应该要先准备好。所以那时候就是你就同步辐射什么，我们都已经先有经验，然后先有基础了，然后去那边，那的确是。努力是可以学到东西的。那因为老师其实也是蛮公平的啦，很多事情，对啊，那老师就会觉得，你有认真的话，那老师就会尽量帮你。事实上，我觉得，王老师是严格，可是他不是对别人严格，对自己很松的人。王老师对自己的要求也很多。我后来有幸回到台大化学系来，这时候开始了跟王老师有很多密切的这些接触。对王老师有更多的了解，而不仅只是透过我先生去了解王老师的为人，以及王老师的一些他待人处事的这一方面的这个真正的样貌，那是我自己亲自体会，而不是听别人说。但我觉得我感受非常深刻的是，王老师是一个理性跟感性兼具的人。王老师。理性与感性兼备，王瑜博士优雅的生活节奏，让冰冷的科学散发出温度。他喜欢的艺术也可以用来解释结晶学概念。这本是那个叫做 Escher， 这个画家叫做 Escher， 他是荷兰的画家，然后他就画出他就是可以画出。他并不是，他跟科学没有什么任何关系。可他画的画，后来尤其是结晶学家很容易很喜欢拿来作为等于范本一样。譬如我们要讲结晶的话，我们很可能说这种2种分子，它在空间里面的排列，就像这样子一样，就把所有的这块空间统统填满。前住过的女生宿舍，我大半辈子在台大，
在这里的时间，我算一算，40年嘛，到明年就40年，可以说在这里长大的。我要讲一下，就是这个岁月湖现在这个样子啊，在我念书的时候不是这个样子，是个小鱼池。然后每一年，我记得我们在那个新生大楼2楼上课，下午上课，中间有一段时间休息，我们就出来，有的时候就看到他们每一年这个鱼池啊，他会把水通通放掉，然后就那个鱼，他们就来收鱼，对，所以是真正的一个鱼池。可以进来。叶少爷，这个你一定知道吗？这个是我回来的第一台。这里是台大化学系史事，里头搜罗了化学系自1928年成立以来的相关事务，当然也包括王瑜在内。我有在那里上过普化，也带过普化实验。这天刚好美国芝加哥大学先进光源中心教授陈玉生来访，他是当年王博士带领学生到美国实验室最好的后援。对，他的基于帮助后辈，就帮我也是，而且又做 X-ray， 然后同一个领域，然后也是想帮我介绍到同步去，然后我刚好又在这边找到工作，所以就没有回来，所以说我跟王老师渊源，然后也借助他的帮忙，我们才能去那个阿港 National Lab。我在 EPS 对不对？看到很多的，就是 mentor 像王老师这些PhD advisor 或者是怎么样，很少都看到有那些人会带着跟学生一起做实验的，对不对？就是很少。在冰炭做事的时候，做实验的时候压力非常大，因为你就只有那几个时间。譬如说王老师他们来的话，就5天。对不对？5天已经算很 favor 给我们。对，已经就是说，基本上就是基于就是说，我们说然后就5天，那5天就是24小时，没有停的。通常给1天而已。对，1天到2天。我们去因为远道，所以给5天。然后5天他们就是做有很多东西，对不对？他们都想要做，那就不能浪费。你就看到他们很多人就趴在那边睡觉，然后晚上，然后起来赶快再换sample，然后再继续24小时的，这压力蛮大的。就是这样子啊，所以这样也搞得很熟。他说我怎么会跟学生这么熟？对啊。我说跟上课的学生不太一样。对。那去同步更是，连吃饭睡觉都差不多24小时在一块。然后就会说，不能不。你们吃饭了没有啊？赶快去吃饭啦！就怕他们学生就饿到了，就会。但是做学术对不对？有一个严谨的态度，对不对？那你可是平常生活就像朋友一样。我会要求比较严，比较多。就是说你可能做1次，我说还是不行，要能够 repeat， 对不对？对。做人不能太做研究。退休后，王瑜研究工作没有少，忙碌生活又添加运动这个元素，每天健走至少8000步。另外就是开启桌球人生。我觉得王老师是一个对什么事情都很积极、很努力的人，包括打球。他是很认真的一个人，他打球、学习怎么打球，非常认真的去学，就跟他做实验或者做研究一样，做什么事都是很认真。他就觉得是，既然有学了，就要继续下去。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所以我们后来这个队就可以起来，主要是这样。我觉得这个是很好，很难得。在我那个年代，就是看待老师就是老师，你会有觉得是长辈，你要尊敬他，他讲的话都是对的，没有挑战的空间。所以那时候的心态是比较像这样子去看待王老师。和蔼可亲啊，然后就是对人很好，所以你不会觉得说他有一个很大的成就，那我们就大家都怕他，或者是他会压你，他没有。我觉得他都是随时在那里，你有什么需要他会给你。那我不是他的学生，我跟他算是同事的关系，对，但是我其实蛮尊敬他的，我觉得，然后他也很有智慧，所以我觉得事情在他的手上是化解。他不会
弄成冲突，或者是觉得你怎么样，或者是看低你。我觉得这个是很少就是看到领导者是这种样子。他就是中国人所谓的温文尔雅这样的一个人。后来他又去中央研究院，然后又任那个院士，我想都是有原因的。那我们就还一直有关系的联系，所以他有的时候也会想到我，所以就是这个打球他也想到我，所以我很有幸跟他做朋友。即使已经放下教鞭，王博士依然怀抱着当年学成归国的心情，对基础科学的关心丝毫不减。基础研究你是不能够一步登天，这种一触就可以看得到你的成果，或者是你的那个什么，这个产值啊什么这些东西是不会有。可是你没有这个，你以后你的所有的研究就不见了，你就只能跟着人家做什么你做什么。所以我觉得基础研究，那基础研究就是任何国家都为了长远的打算，任何国家都是要出一点力气。那这个是就等于说不赚钱的投资，那政府不做，还有谁做？无关性别，凭借研究实力与正直无私的态度，还有他特殊魅力和学生交织出温暖的化学网，王瑜用科学活出精彩人生。